台湾木兰女子卡球联赛目前是有8队职业队，台中的南京队的成员多数是国家队的成员。虽然讲平常时大家是有家己上班上课的代志爱无闲，不过平日到假日，大家都会集中训练。对因来讲，参加世界杯，互国际看到台湾女子卡球的实力，是因共同的梦想。AM 7点半，台记台青春咱的梦，就参这队做囡仔，同齐来追求因的梦想。 我全国中女子卡球队的总教练郑雅芬，因为是球员，捌参加比赛甲训练，知影球员伫咧成长的过程当中需要的支持。即马伊除了做球队的总教练，嘛兼做台中南海翁助理教练，投入资源甲时间培育后一代。伊认为每一个查某囡仔的打拼，拢是台湾女子卡球未来重要的基础。我上大的理想。 我会希望讲，因会使一直踢球，一直踢球，会使U17、U20，甚至人工大汉了会使伫国家队，对，这是我上大的理想。台中南海翁后卫张桂兰踢卡球超过15年，即卖已经成做国家队中生代主要的角色。球队内部学子传领，行为进步，形成良性的竞争甲互相鼓励的模式。 每一届训练甲比赛，因拢尽全力累积技术甲经验，才有法度伫咧国际比赛甲世界101的选手拼关键。我希望台湾女足以后的未来，就是基层的踢卡球的囡仔会当搁较侪，因为若是搁较侪的话，竞争会较侪，竞争较侪的话，顶面的国家队较会愈来愈好。每一场比赛，互球迷感受到热情甲感动。 南海翁这阵查某囡仔以信念甲韧性为卡球付出，无论是训练场的汗水，也是比赛场的走丛，因的打拼，豆豆互世界看到台湾女子卡球的实力，嘛豆豆有我心中世界杯的梦想。记者陈雅顺、连新维台中报道。